剪梅，中秋圆月，宋·辛弃疾。意对中秋丹桂丛，花也悲中，月也悲中。今宵楼上一尊同，云湿纱窗，雨湿纱窗。浑欲乘风问画工，路也难通，信也难通。满堂唯有烛花红，歌且从容，悲且从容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回忆昔日中秋，我置身在芳香的丹桂丛，花影映照在酒杯中，皓月也倒映在酒杯中。今晚同样在楼台举杯赏月，可是乌云密布，雨水浸湿了纱窗，哪里还有月光？我简直想乘风上天去质问天公，可是这天路没法打通，想送个信，信也难通。画堂里没有月亮，只有红烛高照，让我们慢慢地把酒喝几盅，慢慢地把曲唱到中。